生的喜乐，哈利路亚。第二节来，主，我只是听你真心真意，我要保养你奇妙大愿灵，回应更你生命。主，我真是听你真心真意，对你要找着人生的喜乐，哈利路。第三节来，主，我要服侍你，真心真意，我要保养你奇妙大愿灵，永更你生命。主，我要服侍你，真心真意，对你要找着人生的喜乐。咱第三节咧一届哦，第三节咧一届来。主，我要服侍你，真心真意，我要保养你奇妙大愿灵，为应更你生命。主，我要服侍你，真心真意，对你要找着人生的喜乐，哈利路亚。我接第二首575，耶稣叫我来行天路吼，来咱献着，咱献575。信息575吼，来咱演着咱读一开吼，来，咱第一节全部读2、3、4吼，咱读头前袂使吼，来。耶稣叫我来行天路，带我向前日日进步。世间无论危险艰苦，救主耶稣时刻保护。我的救主基督耶稣全能圣手时刻保护。我要尽心缀你脚步，你大施恩亲手保护。来第二节，无论拄着烦恼艰苦，也是行伫平坦路途；无论海面，也是山顶，逐时逐位主应保护。来第三节，我担伸手献主耶稣，我行天路主熬招呼。世间不好，拢无定着，主圣手牵我保护。来第四节，我打求救主常常照顾，享受圣神扶持帮助，到尾较赢世事权势，尽一世人得主保护。来，就来使吼，来，来囡仔来。我来行天路，我用尽你的进步，世间无论危险艰苦，救主耶稣时刻保护。我的救主
门。备万心，开始今仔日的敬拜，请走个。着趁摇花通找着时求找伊，伫三分的时求叫伊。歹人着离开伊的路，不义的人着改换伊的念头，归向耶和华。伊要怜悯伊，归向咱的上帝，因为伊要变行赦免。今时学罗上帝，圣诗303首，主我要学罗你，请起立。心仔头来祈祷，至尊至权的天顶上帝，创造宇宙万物的大主宰，我们要用声音来学罗你，
阮也要用诗歌来传扬你奇妙的名。无论倒落，阮拢要讲你救恩，甲你所行的神迹奇事。对早起到暗时，你的光变作全地。当阮面对黑暗的权势、软弱犯罪时，阮要祈求你的光。你的光，互黑暗亲像一时共款。求你用你的光照阮，救阮脱离黑暗的权势。当阮软弱病痛时，求主听阮的祈祷，互阮的肉体得到勇健，清去阮的心神，互阮的心灵坚强无软者。你是创造新事的神，求你互阮日日更新阮的心意，更新阮所讲的，更新阮所做的，也更新阮甲你的关系。每一天甲你搁较亲近，搁较了解你的心意。你的话语正直，阮也要认真听你的话，听你的教示，明白你的旨意。求你进入阮的中间，将你的话语放伫阮的心内，互阮得到快乐甲帮助。每一天伫咧阮所行的道路顶面，也是你爱阮去征战的所在，做阮的元帅。每日向前，日日进步。这时，阮也要做伙用主你教示阮的祈祷文来祈祷。阮伫天地的爸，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伫成，对你亲像伫天里。日时今仔日互阮赦免阮的过误，亲像阮也赦免过阮的人。互你带阮入去市，就救阮脱离迄个歹的。因为国、权力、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免。请坐。再者，请同齐用使徒圣经做咱的信仰告别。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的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独生子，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舍女玛利亚出世。伫温州彼拉多入内受苦，领十字架，死埋葬落阴府。第三日对死人中高啊上天，打坐全能的爸上帝的大名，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神，公道的教会，圣道的相通，罪赦免，肉体我啊，永远的活命。阿免。让星星有你光明，感动万民万转，赞万天亮，你的光头，后天你的将光，不如星星，我渺小。这是来启用文第6篇，第19篇诗篇84篇，我来启，请大家来引。万军的统帅上主啊！我恋慕上主的殿院到要分去。这万军的统帅上主，我的王，我的上帝啊！赤鸟啊，伫你的祭坛边做寿。徛起伫你殿院的人真有福气。对你得到快乐的人真有福气。因经过的大树山谷，拢变做泉源。因哪行哪有力。万军的统帅上主啊，
求你听我的祈祷。保护阮的上帝啊，求你看顾。伫你的殿院点一日，我宁可伫我上帝厝过门。坐，因为主上帝是日头，是盾牌，伊予咱恩惠甲阳光。坐，万军的统帅上主啊，信靠你的人真有福气。同心是有你两个，为主为的信仰，赞美主名，为了他名，愿为百家联同，共有信心。做伙来领受上帝话，今仔日的圣经是马可福音第2章第1节到12节。伫个旧约圣经台语汉字版第40页，马可福音第2章第1节到第12节。咱做伙来领受。过几若日，耶稣过入迦百农。人听见伊伫厝内，就侪人聚集，滴到无空地，连门口也无。伊就讲道理互因听。有带一个变衰的就问伊，是死人跟伊来，因为人多，袂话问我，就伫耶稣踮的所在拆厝顶，互伊归空，就将变衰的倒伫坡仔堆落去。耶稣看见因的信，就甲变衰的讲：细囝，你的罪赦免啦。有几若个经学士坐伫遐，心内议论讲：这个人怎样安尼讲啊？伊是欠权滥散，除上帝以外，治罪会赦免罪啊！耶稣心内念伊知因有即号的议论，就甲因讲：恁啥事伫心内议论才会啊？甲变衰的讲，你的罪赦啦，也是讲起来，举你的蹼仔来行，打路一项较快。独独要互恁知，人子伫地里有权通赦罪，就甲变衰的讲，我甲你讲起来，举你的蹼仔倒去你的厝。伊就起来，伫众人的面前，随时举伊的蹼仔出去，直到众人拢戆影，归荣光上帝，讲。阮将来袂捌看见安尼生，愿上帝祝福听伊的话，搁去行的人。煞来请圣歌队赞美，所献的诗歌是奇妙真实。
再来，今仔日真欢喜，葛牧师来到咱的中间。今仔日是第3场的培灵会。牧师所要讲的题目是成为属灵的国家队。时间到，牧师。咱所有属灵教会兄弟姊妹，大家平安。真欢喜，咱搁一摆转来咱的中间。伫即个1998年的时阵，我捌伫咱的教会来实习，这是我第一间实习的教会，也是我第一摆有徛伫讲台顶来讲道的教会，所以真感谢过去教会以即个环境来培育我即个新学生。咱搁一摆三个阿头来祈祷，亲爱圣神，恳求你伫阮的中间来运行，帮助阮每一个人的心门，独独只有你来拍开。赶走阮中间一切交叉，互阮会当注目来仰望你，会当来领受你的话，互你的话成做阮头前的灯，路上的光，互你的话一个开帖，要互阮得到智慧，互阮的生命经历改变。愿安尼为献上阮的感谢祈祷，奉耶稣基督圣名，阿门。自从这个新型冠状病毒开始伫去年，也是讲前年。就开始伫全球来安尼来影响的时阵，咱的国家有组成真济真好的即个所谓的防疫国家队、防疫的即个国家队来推动各种的防疫的即个措施，比如讲有即个喙暗的国家队、口罩国家队。也是讲即个酒精国家队，安尼找真济原本咧做即个米酒做啥物酒的即个工厂，也来改做即个酒精。也是讲即马就咧进行叫做疫苗国家队，来咧安尼研究，是毋是安尼？望讲伫即今年即个年中的时阵，就有咱的即个国产的即个疫苗会当来安尼来出产。实际上，我就咧想一项代志吼。咱嘛是即个属于上帝国的，咱是属于上帝国，咱是伊的教会，咱应该彼此结连，各按各职来组成做一个真强盛、真大、真有即个气力的叫做属灵的国家队啦。上帝国的属灵的国家队来将人引带到上帝的面前。伫哥罗西书1章18节，保罗先生安尼讲咱传扬伊是要用最遮的智慧来劝解逐个人，教示逐个人，要将逐个人呢伫基督的内面完完全全带到上帝面前。所以咱应该成做属灵的国家队。所以，请你向你边仔人讲，咱应该成做属灵的国家队。今日我要甲咱大家做伙透过咱拄则所读的圣经，咱做伙来思考。因为伫拄则所读的圣经的内面，有一个变碎的人。这个变碎的人，其实若靠伊家己，伊是无才调来到耶稣的面头前，伊永远会成做一个变碎的，因为伊袂行路，伊无法度来。咱伫拄则的即个圣经在内面，咱嘛知影。伊会面对着真济的即个阻碍，总是今仔日，咱犹原伫圣经内面看见有4人组成做属灵的国家队，甲即个变碎的人扛到耶稣面头前，来安尼经过这重重的困难，互伊是直接来到耶稣的面前来得到医治。所以咱要做伙来学习几项功课。第一，若要成做国家队，咱必须爱主动关心注意属灵的动态。咱必须爱主动关心注意属灵的动态。兄弟姊妹，毋知你有关心什么动态？你上界注意是什么动态？你关心这个动态是主动的，或者被动的？马可福音的2章1节到2节讲，过了几日。耶稣搁一摆进入迦百农，这个中文的圣经讲又进了。人听见伊伫厝内，就有真侪人聚集伫遐，甚至连门前都拢无空地，连门的头前拢无位啊！耶稣伫遮5日讲道，
伊拄则即段的圣经内面，你看迄黄色的字，第一组叫做又进了，耶稣又过来啊！即、个又过来，意思是伊再一次，过一摆来到迦百农。我毋知你安怎看圣经，我即个人是，我读看圣经吼，我一直学，一直看，一直安尼要来敲出伫圣经的即个内面，到底要与我讲啥？所以当我看见着遮讲耶稣搁一摆来，我就会去问讲：啊，耶稣顶一摆来，到底发生啥物代志？伊若搁一摆来，代表伊毋是第一摆来，代表伊至少可能来2摆。所以我就有一个兴趣。我就有一个好奇，到底顶一次耶稣来是发生什么代志？所以我带了咱做伙来看顶一次耶稣来的情况。马可福音1章21节到24节，讲耶稣来到迦百农，耶稣伫一个安息日，伊进入会堂内面教示人，哇，众人拢真懵影，真稀奇伊的教示。才有讲原因，因为伊教示因哦，亲像有权柄的人，无亲像经学士了。迄经学士是安怎？经学士都读圣经尔，啊读的，啊就安尼。毋过耶稣来无啥共呢，迄耶稣伫遐彰显伊的权柄，结果无拍算。伫会堂内面有一个迄个贵妇心的人，哇！伫遐大声喊话讲：拿撒勒人耶稣啊，我甲你有啥物干涉啊？你是来要灭我？哦，你甲想看卖啊！伫即个一个会堂内底，啊一个迄个贵妇心啊大细声响，迄是真安怎？真轰动。迄是造成真侪的即个议论啊！迄逐个人的即个焦点，拢会放伫即项事啦。所以上耶稣伫遐毋干那即个代志。你若对圣经一直甲查考，你会发现到第一，耶稣伫遐满有权柄来教导上帝的话；第二，耶稣伫迄个所在将魔鬼甲赶出去；第三，耶稣出会堂了后，去到即个西门彼得因丈母遐来医治伊的丈母。第四，耶稣医治搁较侪人，啊赶出搁较侪鬼，甚至到安怎？全城的人拢聚集伫门前。咱看32到34节，讲天要暗，日要落的时，有人带着一切患病的人、甲鬼附身的人来到耶稣的面前，全城的人拢总聚集伫门前。你迄有轰动无？足轰动哦！耶稣的即个风声，大家拢知哦。啊，所以病人拢总来哦，啊，全城人嘛拢总来哦。啊，耶稣伫遐治好真济患着各样的病的人，赶出真济鬼。毋准鬼仔讲话，因为鬼仔真捌伊。你甲想经过顶一摆，耶稣来到迦百农，耶稣来到遮了后，经过遮个代志了后，会发生什么代志？大家拢会知影耶稣的事啊，大家拢会知影耶稣的教示，大家拢会看见耶稣的权柄甲伊的大权力。所以耶稣一摆搁一摆来到迦百农的时阵，就是安怎？就是遐个有需要的人应该知影的消息，敢毋是？前摆来遐侪人你有医治。前摆来，遮尔侪人听见耶稣的教示，啊，即摆过来，就是遐个有需要的人，伊应该爱知影即个消息。所以圣经讲啥？讲人听见，伊搁来到遮。迄个人听见，即个翻译是，我认为是一个过头的翻译。其实伊原来意思是讲，耶稣搁来的消息受传开啦，有人去报扬啦。有人去世界报道啦，有人去甲人讲啦，有人去安尼报道出来。我来咧想讲，迄个时代吼，耶稣若有 Facebook 吼，一定随时安怎，哇，逐个人安尼加好友吼。其实我嘛有 Facebook， 我人加好友5000个呢，滴塔塔，逐摆拢有人搁会安尼写即个 email 来互我，讲牧师啊，我加袂入啦，我就安那果不其然种删掉一寡安尼拢无啥咧联络的人安尼吼，甲互一寡人安尼咱甲加入安尼吼。所以我大概真侪人会去看，真侪人会去关心啊，迄耶稣的动态，耶稣搁伫咧打卡，
哇！耶稣搁来到地，耶稣伫遐哇，翕什么相片啊，放伫咧遐，伊咧做什么代志？会真侪人关心。毋知遐日子完，你拢咧关心什么款的动态？你拢咧关心什么款的消息？有人讲牧师，我拢有关心明星即个明星伊的动态才会八卦的啦。像讲有一个台湾人娶一个日本的最近三岁拄安怎？亲像安尼，迄个太太甲伊想要离婚，甲3岁。无啦，你了解迄落人，我拢了解台湾的。听讲有一个立委甲一个什么发言人，毋知到底是安尼做厝还是安怎？无人讲无啦，我最近我较无共款，我拢咧注意讲，阁有人中标了无啦？逐工在中昼差不多2点看讲什么人确诊无？今仔日几例？今仔日伫堆？伊要去过拍照？人关心这。嘛有个人伊关心啥？关心打卡美食。咧迄堆，我就回友过我讲，牧师你要去树林，你有要去堆食无？讲无啦，我要互师。我来要互师。堆是完美景点。对毋免出国会当享受迄国外迄款的美景，国外即等级的美景。安尼关心这，毋知咱关心啥物？伊即当乌西雅伊过往的迄一年，以赛亚所关心一个啥？伊注目咧观看啥物？咱来看即个圣经以赛亚书6章1节。伊讲当乌西雅过往迄年。我看见主坐伫悬悬的宝座顶，伊的衣裳垂落来，遮满圣殿。我感觉真懵影呢。因为当一个国家若失去伊的国王，应该看是一个空空的宝座，敢毋是？那宝座顶都无人坐国王咧过往去总是以赛亚毋是哦。伊伫重大危机的中间，去看见主坐伫悬悬的宝座。伫即个所在所用的即个主，伊是用阿多乃即个字。什么叫做阿多乃？即个字若大写，意思是指一个至悬的主，一个掌管一切的上帝，一个有最高权柄的主。所以，人世间的王无坐伫宝座，总是迄位至悬大权能的上主，伊坐伫悬悬的宝座。然后伊看见着啥？伊注意着讲，伊的衣裳垂落来，遮满圣殿。即个原文是写讲，伊的长袍啦，伊的长袍像迄人讲裙摆，遮满整个圣殿。这当然除了指伊的遮坎、伊的掌权、伊的保守以外，其实嘛代表伊的意志。讲对，代表伊的意志。咱其实看马列基书，你就知马列基书第4章第2节讲。总是恁遮会敬畏我的名的人，的确要有公义的日头出现。伊的光线，其实圣经内面一个寡妇写讲，原文叫做实果，讲有伊哋的关联。其实我就等于查伊的原文，敢是真正叫做实果翅膀？其实原文迄个翅膀，应该伊的意思是叫做纱姑啦，衣襟啊，纱姑，纱的即个下摆，纱姑，迄共一个字。随上迄个犯着血漏的妇人人，有一个犯着12年血漏的妇人人，圣经有记载，去摸耶稣的纱姑有无？摸耶稣衣裳穗子有无？迄就是即个意思。伊有怎样摸耶稣的纱姑？因为看见着马列基书先知安尼有言，摸着就要得医治。所以你看，即个妇人人关心的是耶稣来。以赛亚关心的是上主坐伫宝座顶，迄总是伫圣经内面咱嘛看见着，当耶稣有言，伊要受难，伊要受骂，伊要受害的时，伊的学生关心啥？关心家己的利益啦，家己的位置啦，因所要想的代志，就是赶紧卡位啦。你来看马可福音10章33到37节讲，看啊，咱上耶路撒冷去，人子要受交伫祭司头甲经学士的手里，因要来定伊死罪，交互外邦人，因要许人伊喷水烂伫伊的面上，来鞭拍伊，杀死伊。过3天伊要过我。耶稣一讲煞，
西比太的两个囝雅各、约翰就进前来，甲耶稣讲：先生啊，我无论甲你求啥，爱愿你甲阮做。耶稣讲：爱要甲阮，爱要我要甲恁做啥物？伊讲吼，安尼啦，使我伫你的荣耀内面吼，一个坐正面，一个坐倒面，你甲看，这就是因所关心。伊无关心耶稣得要受害，伊无关心耶稣所要做的啥物代志，伊来关心家己的利益、家己的位置。迄若是我吼，我就会甲伊应讲吼，要坐倒边正面的无啦，啊要顶两边的阁有啦。所以对于这个变碎的人，咱今仔日故事内面这个变碎的人，我想耶稣顶一厝来的时，伊应该无去啦。伊若有去，就伫伊伫啊。耶稣医治真济人啊！顶一厝耶稣来时吼，伊一定无去。啊，为怎样来无去？大概无人带伊去，也是讲吼，伊想要去，啊袂赴去。总是忽然间，有人安怎？哇，开始来报扬讲，耶稣过来啊呢！顶一厝迄个耶稣，哇，医治真济人，真济人听见伊的教导，迄个耶稣，佫要来啊呢？佫要来到咱这个加碧龙的，迄个时阵，就有伊几个朋友。抓到这个机会，因而来参详讲，啊无咱组成做一个属灵的国家队，咱来将这个变碎的朋友带到耶稣遐去。兄弟姊妹，咱确实应该关心注意，就是属灵的动态。咱的教会，咱有一个新的这个教育馆落成，咱来关心的是上帝伫遮要做啥。上帝未来佫要做啥？上帝伫128年前，安怎样透过马介牧师伫咱的中间所做，建立伊的教会，传扬福音。128年后，到底耶稣佫要做啥？到底耶稣有啥物动态？到底最近咱的牧师咧甲咱讲啥物？到底有啥物款属灵的计划无？咱应该注目注意。是这个动态，总是用我提醒咱大家，会当咱关心属灵的动态，这是基本的代志尔啦。毋是单单关心，毋是单单注意，更较要紧的是，咱根据这个属灵的动态，咱来带出正确的回应的行动。毋是关心讲我知啊，我知影有这，我知影有迄，我知啊。毋是你知，是你要带出甚物款正确的回应的行动。这世人就是根据属灵的动态，耶稣来，因做出正确回应的行动，赶紧将原本无可能来，无可能伫伊伫的变碎的，赶紧甲讲来到耶稣面前，互伊得到医治的稳定。以赛亚嘛是啊。等于关心着讲，哇！这个最高的上主坐伫悬悬的宝座顶的时阵，伊咧注意咧看，这个主咧讲啥？这第6章第8节以赛亚书讲，我阁听见主的声，讲我会通查肯治罪，治罪肯为阮去咧，伊赶紧安怎？带出回应的行动，讲我伫遮，请你查肯我。于是伊原本是讲看，我伫遮。伊惊主无看到呢，主啊看，我伫遮查肯我。尼希米记，中间咱嘛看见着2章17节到18节讲，尼希米对遮个人讲，阮所受的即个灾难，耶路撒冷怎样荒凉，城门怎样互放火烧，你拢看见，来啊！咱来定起耶路撒冷的城墙，免你阁受凌辱。我甲因讲吼，啥个上帝是阮的手，怎样帮助我？主对我所讲的话，因拢安怎带出正确的回应行动？伊讲，咱做伙起来去做吧。这叫做正确回应的行动。所以第一，你若爱咱的教会要成做属灵国家队，咱爱注目注意关心属灵的动态。第二，要成做属灵的国家队，咱爱成做赢过窒碍，还是讲赢过阻碍的团队。这个国家队毋是人组织做伙，然后欢喜，来伫组织，欢喜，来就煞，是爱赢过一站过一站各种的阻挡，才有法度来到主的面前。咱来看这个故事啊，
马可2章30讲，则讲有一个人带着一个变碎的来见耶稣，是用4人扛来。其实你若照另外一个翻译的版本，伊讲得真好哦。当代圣经译本伊讲有4人用这个担架哦去扛一个变碎的人，要求要见耶稣。什么叫做变碎的人？变碎的人就是一个袂行、无法度行路的人啊，就是一个无法度靠家己来到耶稣面前的人。啊，伊若无来到耶稣的面前，就代表啥？伊无机会得医治了。啊，所以伊唯一的机会，就是伊要来到耶稣面前。啊，要哪来？一定爱有别人帮衬伊啊！家己都无法度来，变随便哪来？伊倒在遐要哪来？伊无法度来，就爱有人帮衬伊。偌济人帮衬？你伫即个故事看到偌济人帮衬？毋是一个人哦，是4人哦，毋是一个人哦。你讲为怎样咱是4人呢？咱就爱4人讲，袂当一个，袂当一个啊，一个较矮那袂使，袂当两个安怎将安尼举一手那袂使，是安尼4人。我要甲咱大家讲一个代志，这甲我当兵做兵的经验有关，就是4人讲等于一个健康的人正常行路的速度啦。我做兵的时候，我伫即个营部连啊，营部连，啊，就是阮来管专营，啊，阮管啥呢？阮来管车辆，啊，即个阮有一个保修厂，管车辆，阮来管啥？管医疗，阮有一个医务室，啊，即个医务室内底吼有医官，啊，有即个医务士，或者士官，即亲像护士安尼，啊，有医务兵。我拄仔入伍的时候，做医务兵啊。啊，阮做医务兵第一个爱啥？爱练习的是去扛病人。伫这个战争的中间，受伤啊，摕这担架来甲扛安尼。啊，你敢知几个人扛？4个人。啊，迄个时阵哦，啊，阮的这个医官就甲阮讲为什么要4个人呢？为怎爱4人去扛？4个人扛等于啥？一个正常的人行路的速度，啊！你伫咧战争时，你爱安尼速度爱紧，啊无你了叫一个人扛，一个人扛哇，啊你了哪扛袂赴，扛袂去，啊人无气力，所以这就是你甲看觅，这个变碎的人，伊需要熟练的国家队来甲扛来，伊才有机会来到耶稣面前。了解兄弟姊妹，咱若想看觅啊，伫你的朋友的中间。伫你的同事的中间，还是讲咱中间有学生，伫你的同学的中间，伫你的亲情的中间，事实上有真侪人根本都毋知影要怎样才会得救，毋知影怎样才会得救，啊，找无路，毋知影问，伊拢毋知影，人爱安怎才会得救，毋知迄条路，啊，这需要啥？需要熟练的国家队哦，来甲因引带。来甲因带领，来甲因扛来，来甲因招来，来甲因鼓舞，来甲因传福音。所以我讲，咱需要一个团队，总是呢，并毋是讲哎呀，咱就组成一个国家队，啊，就吼哇，所有经过的即个路拢铺红地毯，所有经过的门拢变自动门，袂安尼，有缘会拄着真侪阻碍，就亲像即个人共款。所以根据圣经的描述。这个人要来哦，经历真侪阻碍，因爱赢过这个阻碍，才有法度来到耶稣面头前。咱来看因经过什么阻碍？第2节讲有真侪人自责，甚至啊连门前都无空位，钱家来外拢总人，空地啊嘛拢总人。第4节讲人真侪，不得群情，不得群情是啥？行袂过啊，拢总人要哪行会过？亲像迄百货公司吼，迄周年庆，迄门一个开安怎，拢总人。好啊，想要行过，行嘛袂过。我有一摆吼，其实毋是要去周年庆的，我对周年庆无啥兴趣，我也无咧买化妆品啊。我是想要去厕所啦。
经过吼，这行袂过，讲借过一下，无人要插我，行袂过，我讲我对另外一个门去，另外一个门嘛拢总人啊。啊，我想讲无，再从另外一边的门，行到遐讲，因为防疫此门关闭，行袂入去，这就亲像迄个形。所以咱若根据圣经的描述，咱知影因至少拄着4项的这个阻碍。第一，就是人讲话亏的人群，太侪人聚集伫遐。第二，叫做塌条的大门，迄门拢塌条的，拢人，你要对门过嘛行袂过。第三，就是房屋的四墙啦。啊，这间厝有4面围墙呢。耶稣毋是去凉亭呢，毋是去到凉亭在那里呢。耶稣去到一个厝，啊，这厝内吼，啊，四面拢围墙，啊，你要哪过？啊，第4项是啥？厝顶的厝，这个房屋顶面的厝顶，有厝顶砍掉咧。所以要哪过？这四周围吼，拢总阻挡。所以换一句话讲，至少有4项的阻挡，互因可能会放弃。咱伫咧做事工，传福音，毋是逐个人拢欢迎，毋是逐个人吼，你要甲传福音吼，会拢欢喜呢。毋是逐个人吼，你甲招吼，伊拢欢喜呢。我的教会有袂少兄弟姊妹甲阮讲牧师啊，啊有个人吼，啊甲招好啊呢，拢约好啊呢，啊迄天甲我人讲啊。捌有一摆吼，我安尼接到一通电话，对台北人敲电话讲甲牧师啊，啊真歹势，你毋捌我，毋过吼，阮爸爸伫屏东啦，啊我吼伫台北咧食头路吼，啊做二地通安尼转来，你敢袂当吼去病院甲阮爸爸探访一下伊，即摆咧入院啦。我讲好啊，啊你甲我讲对场病院几号吼，啊去啥物名，啊我来甲探访，啊你先甲讲一下，较袂意料这我是诈骗集团啊。迄天我就去，哇！我去看的时阵，老爸足欢喜。我讲吼，我是恁后生啥物人的朋友，啊叫我来甲你看，我逐工去甲看咧，去病院甲看。逐工我要来教会进前，就请我来就先去病院去替伊祈祷安尼。哇！了后伊足欢喜的吼，伊讲吼，讲牧师啊，安尼吼，我若出院了吼，我来恁教会。讲好好，啊你要替伊甲我讲，好。要替伊也敲电话互我搁去病院甲看安尼，啊真欢喜啊伊转去，啊甲伊约好迄礼拜日吼，有来无？无来，无来个奇怪，啊毋是约好啊，来无来。礼拜煞的时我敲一个电话互伊，我讲无人啊，啊你毋是甲我约好，啊今日敢亲像无看到你，啊你坐伫底，啊是你歹势甲我讲，伊讲毋是啦，我吼本来要来啦，啊因我的教会隔壁一间庙，伊脚踏车徛咧吼，徛到迄间庙讲，哎呦。我毋通去呢，我较早拢去这个庙咧拜的呢，啊，我伫遐甲徛过，啊，若去互看着，会去互讲袂啊？伊条脚踏车创安怎？我转去，你看，这叫做阻碍。人个真侪阻碍，各种的阻碍。所以对这个人来讲，至少有4项阻碍，因可能会当放弃。检测因的心内安尼讲，哦，迄伤困难啊啦，哦，迄人伤济啊啦，啊，迄根本就无办法啦，啊，连工才来啦。迄即摆你拄仔有读即个圣经啊？因敢有放弃？无呢，因敢有用阮即个阻碍，互因倒退？无呢，因敢有讲安尼，因就放弃煞啦？无呢，因最后有达成原来的目标无？有哦。你甲看，第40讲，因为人多，不得群情，行袂过，行袂过，咱嘛爱过。行袂过，咱嘛爱想办法，所以因就从耶稣所住地的迄间厝拆厝顶啦。哇！竟然这个团队，毋是甲人讲来尔呢，毋是甲人讲来讲歹势啊，连工才过来啊，过袂过？毋是哦，讲你等一下，阮爬去咧拆厝顶，拆通了后，将迄个变碎的人，连伊所倒地的铺仔，拢流落来，流到对耶稣的面前啦。一个原本根本就无可能来到耶稣面头前的人，直接来到耶稣面前。因赢过所有一切阻碍，因下过重重的塔崖，因拆开厝顶，互无可能的人直接来到耶稣面前。这叫做耶稣所看见的信心。所以第2章第5节讲，耶稣看见伊的信心，对世囝讲：世囝，你的罪得到赦免。
保罗先生伫哥罗西书安尼甲咱讲咱传扬伊是用这个智慧来劝诫逐个人，教示逐个人，要将逐个人完完全全伫基督耶稣内面引带到上帝面前。想尽办法，就要引带到上帝面前。这就是上帝互咱的呼召，伊互咱的使命。检测有人心内讲毋免啊，我家己有信耶稣就好啊，我无啥想要吼，安尼我开富精神，去啊，安尼甲人讲来啦，万一咱若无爱，万一咱若嫌咱安尼啰嗦，我无想要诚做迄世人啦，无想要去甲人讲来啦。遐尔即嘛，其实用我甲你讲，咱有时阵掠做咱是要共讲的人，实际上咱真有可能，咱才是变衰的呢，咱才是需要红光的呢。所以无论安怎，咱拢需要有属灵的国家队啊。随上伫这新约圣经，你敢毋知影出现上介济的两个字是对两字？你敢知？有人讲是基督，有人讲是伊知，有人讲是福音，有人讲是信心，你是毋是哦？新约圣经出现上介济两个字，叫做彼此啦。彼此，圣经讲啥？彼此相听，彼此相助，彼此和睦，彼此认罪，彼此洗脚，彼此这个彼此亲热，彼此同心，彼此接纳，彼此相和，彼此相顾，彼此饶赦，彼此顺服。为什么圣经要甲咱讲彼此？因为咱就是一个国家队啊。教会就是讲彼此的所在，教会毋是讲单身一人的所在。所以伫传道书4章12节讲，有人赢过单身一人，那两个人会通追上伊，3个下情的即个锁啊，无容易踹断。所以要成做属灵的国家队，爱成做赢过阻碍的团队。求主帮助咱兴起咱的教会，赢过重重的阻碍，毋通因为有困难，咱就要停止。最后第三，要成做属灵的国家队，有一个最要紧的代志要做，就是咱要甲人带去对啊。你咧即个团队甲人讲要讲去对，要将问题带到主的面前。主的面前，才是唯一咱要去的所在，因为只有主才是咱的答案，因为主才会当解决咱人生的问题，主才是咱唯一所通倚靠。咱讲拄啊，即个变衰的人，伊经过一个国家队来讲咧，哇！伊软过即个话题的真群，伊爬上即个房屋的四面围墙，拆开厝顶尾溜的即个厝顶。来创啥物？表演啊，作秀，互大家看。哦，搞，哇，真够拆厝，哇，真够爬，哇，恁哦真够，恁哦真有才调，真厉害，吸引众人的目睭，敢是？毋是啦。其实一开始圣经是安尼记载，讲即几人是要创啥物？第2章第3节讲，你注意看，有人带着一个变衰的，创啥物？来见耶稣，来，大家跟我做伙讲，来见耶稣。所以这个所在，这个故事的关键就是来见耶稣啦。来见耶稣，什么叫做来见耶稣？这个原文内面意思是讲，将耶稣当作目标啦，调对准耶稣来。我无别个目标，我无其他的焦点。阮即回组成做即个团队，只有一个目标，要将即个变衰的人带伊来见耶稣。耶稣才是阮唯一的焦点。阮除了伊以外，无别个目的，无别个目标，无别个焦点，唯一的目标就是来到耶稣面前。因为因知这个变衰的人唯一的愿望是耶稣，就亲像《使徒行传》
第4章12节所甲咱讲，除了伊以外，无别个拯救，因为伫天下人间无想赐别个名，互咱倚靠来得救。搁一摆，用保罗先生的话来甲咱劝勉讲，咱传扬伊是用诸般的智慧劝解国人，教导国人，要将国人逐人伫基督内面完完全全引到对上帝面前。耶稣就是咱的目标，是咱侍奉、建立教会，咱的事工，咱的传福音，咱带领人唯一的目标。所以今日咱讲到要成做国家队，属灵的国家队，上帝国的国家队，有3个要素。第一个要素，爱主动关心、注意属灵的动态。咱的教会真侪事工咧进行，咱逐个兄弟姊妹爱关心、爱注意，然后爱带出正确回应的行动。第二，咱咧组成做团队，是要来赢过逐样的阻碍的团队。毋通拄着阻碍、拄着困难，咱就放弃。第三，上界重要一项事，是要将问题、将人吸引、带领来到主的面头前。主耶稣，才是咱唯一的焦点、唯一的目标。愿主帮助咱，三到额头来祈祷。主，阮来到你的面前，当初时，阮的教会为怎样会建立？就是因为有你所差派的忠心的罗牧马介牧师，伫即个所在传福音，伫伫遮宣告传扬福音，建立团队，来将教会起做，来将福音搁传开看，一代一代来，你伫即个教会不断兴起团队，不断兴起属灵的国家队。那今仔日，当阮庆祝118年。我嘛爱来思考，是毋是阮家己嘛爱加入来成做即个属灵的国家队，互你来使用，伫你的国度的内面，成做你所会通采用，赢过一层一层的阻碍，将人带领来到耶稣你的面前，互耶稣听，互耶稣救。感谢主，听阮伫你面头前的祈祷，拢是奉耶稣基督圣名。在吟圣诗575首，耶稣调我来行天路，请起立。575首。
请坐。未办心来奉献，奉献的是银献做偌济。起立。请坐。做伙来念今仔日的金句，我念一摆，大家做伙念两解。以赛亚书第6章第8节，我搁听见主的声讲，我通找一水啊，一水要为阮去，我就讲，我伫遮通找我。做伙来。以赛亚书第6章第8节，我搁听见主的声讲，我通找一水啊，一水要为阮去，我就讲，我伫遮通找我。以赛亚书第6章第8节，我搁听见主的声讲，我通找一水啊，一水要为阮去，我就讲，我伫遮通找我。所来欢迎第一次来到咱教会组织的朋友，一位是梁兆新兄弟，是袂当去大家好。欢迎你，请坐。第2位是范嘉伦姐妹。这是第2区的兄弟吼，咱会当会后来做来关心。今日咱嘛真欢迎何牧师来到咱中间来分享。毋知阁有第一次来到咱教会礼拜兄弟姊妹，你嘛会当徛起来，阮来甲你欢迎。这边有一位吼。请坐。好，若无咱做伙来关心教会事工。
阮兄弟姊妹平安，咱做伙来关心教会事工。3月16号早起10点，台北中会第70届第2届议会伫本会举行。109学年度第1学期奖学金申请到3月28号为止。3月28号下晡1点举行联合追思礼拜，请要参加的家庭伫3月21号进前往办公室报名。4月4号是国外节主日，早起6点半伫美伦公园举办朝阳礼拜。今仔日爱家团契聚会特别邀请上年团契会长周慧初师母分享介绍上年团契，欢迎爱家甲上年的兄姐下晡1点伫教育馆501教室做伙交流。3月15号，荣总的健康活化课程开始，9点半到11点半伫教育馆3楼举行前测。同一个时间，上年有卡拉 OK 活动。下晡欢迎大家留落来欣赏影片，也是参加主游活动。3月22号早起9点半到10点半，上年团契举行话例会，以下是聚会内容，欢迎踊跃参加。林瑞新姊妹吕祖贤兄弟4月24号下晡3点伫本会举行结婚感恩礼拜，暗时6点伫新庄电华举行婚宴，请要参加婚宴的兄姐伫招待道也是团契中登记。请继续为身体欠安的兄弟姊妹代祷，愿上帝安慰佮医治。大家平安。拄仔咱上尾看到迄个消息，瑞星甲祖贤的婚礼，瑞星是英母兄惠雅姐的查某囝，龙茂兄弟迄度，哦，伫对面这边吼，龙茂兄弟这边吼，所以有人讲我敢若看即个少年的人的名，毋知影是甚物人吼，所以拢都爱讲这是甚物人的囡仔，啊，即咱若要参加，会当踮咧招待道遐来登记。咱真感谢上帝，伫咱教会生日的时阵，除了顶礼拜，咱有接到即款感恩礼拜，特别是教育馆的献堂。除了这以外，咱阁有这2天的培灵会，所以咱踮咧招待道有一本，就是过去这几年教育馆起租过去型的一个记录，真要紧的故事记录，伫这个所在，伫艰难中。徛在咱的骹步所以踮伫招待道遐，咱若是兄姐顶礼拜无摕到有需要的，会当看即个真要紧规个建堂的过程，三角关心，也看上帝互咱的一个要紧的意向，伫招待道的所在咱会当找咱的同工来提。另外，咱嘛看到伫个招待道遐，因为咱教育馆起来，伫个5楼有历史资料馆，甲咱的图书室。所以有甲过去咱一寡图书整理，有一寡要甲改变的，所以有不止啊侪册伫个外口，欢迎兄姐你去看。然后你介意，你甲摕转去摕转去看安尼无论是查经的、灵修的，还是有甚物款专题，拢欢迎咱会当摕转去看，因为咱图书室的空间有限，有一寡册咱就爱甲伊改变甲变换安尼所以即项欢迎咱兄姐等下礼拜线无赶紧离开，会当踮伫个招待道遐，还是踮咧外口，大家3交陪。真感谢主，因带牧师到咱中间伊等下下晡就爱去坐高铁转去无今仔日下晡咱有中职训练甲中职会，所以伫个中职若是等下咧用餐的时阵，带牧师无赶紧。咱另外嘛是会踮咧201简单食一个便当，伊可能12点半外，伊就爱去赶车咱求主祝福看顾，特别是经过教牧师伊踮伫个屏东，踮伫台湾逐所在所做的事工，所做的服侍，所以咱除了为了教会，遮侪事工需要来带到以外，包括咱个人，咱家己的家庭，你手头所做工，还是你。健康、你心灵的需要，拢会当排列伫主的面前。即时，请咱起立，开咱的心，也开咱的嘴，同齐祈祷。
请主上帝，阮感谢你，互阮会当搁一摆敬拜，恳求你引传保守阮，互阮会当有这款的机会福气，加入注意一个信仰的大家庭，也是一个属灵的运动，互阮会当真正水真正，搁一摆经验主，你伫阮生命中咱要紧的邀请甲肯定，阮将这个仰望交托主你的成就。保守阮最深爱的姊妹，你万有时阵有主去传阮，听听，你到你主，在传阮所做这一切事。万关的主，听阮的天父，阮感谢你，互阮今仔日踮伫你面前，搁一摆领受你所互阮丰盛的美牛，毋那安尼。也互阮的心灵当搁一摆来亲近主，得到满足。主啊，阮伫你面前咧，向你来恳求，帮助阮，毋那敢若加入伫即个信仰的大家庭，阮也会当回应加入即个属灵的军队，正做为主征战，宣扬耶稣基督救恩，守护社区心灵的一个福音中心，互侪侪人。通过阮的服侍，经验到主你的疼，伫个关系的内面的实践。主你的疼，你的意志，伫关系伫互相的中间，互阮搁一摆记录徛在。恳求你也赐福看过，阮每一个兄弟姊妹伫你面前所摆列的祈祷，无论是阮的家庭这段的去做，阮身体心灵。健康的需要，主啊，你一个一个来保守、来疼惜、来引带阮，阮要坚定稳地伫主你的脚步。阮来你感谢祈祷，奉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吟上言391首，乌老天顶主宰，吟时煞请牧师接导。愿赐平安的上帝亲自互恁一尽正胜，愿恁的灵魂甲身躯伫主耶稣基督过来时得到保全无通险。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上帝的疼痛、圣神的感动甲相通，甲恁正大家三甲之地，对即粒起直到永世代无尽。阿门。请坐。